今天很残酷，明天更残酷，后天会很美好，但是很多人都会死在明天晚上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我从事陶艺工作的这条路上，面对困难然后坚持下去就是最勇敢的事情。2017年做了一系列的木染五色的创作，就是以中国的书墨啊，去结合西方的一些比较有线条感的东西。当时就把我的作品放在水上面，让在泡茶的同时呢，水可以映照出我们人与人之间的互动。后来呢，我就把这组作品拿去参加了2017年的国际茶席美学设计大赛，然后拿到了特优。虽然我爸妈都是陶艺家，但是他们不会特别去引导我未来的规划。大学念的是文创设计系，那时候可能想着也是跟同学一样，就是往平面设计那一块去发展，就是朝九晚五，然后上班打卡，穿得美美的，然后在办公室里吹冷气打电脑这样子。快要毕业的那一年，就是因为我爸爸突然就病倒了，一切都停摆。当然还是先回来，就是照顾家人为重心。因为在家里的关系，所以就比较频繁的去接触到陶艺，发现说，其实我对于陶土的那种温度啊，然后还有那种柔软度，就是很有感触，很有感觉。自然就是家里已经有设备，然后有环境，又有就是老师这样，就是我妈妈，我觉得做陶就蛮适合现阶段的我。因为我现在还很年轻，所以我觉得我还像是一块海绵，然后就是可以吸收不同老师啊或者是前辈们的养分，然后可以让我的创作就是比较丰富，然后比较没有一个制式的框架。一开始因为其实技术还不是很纯熟，尝试不同作品的这个过程中，就是会有很多失败品啊。对女生来说，其实做陶这件事情辛苦的地方还蛮多的，因为那一包土就20公斤，对，你就要扛下来，然后炼完土，然后再扛到你要的地方。工作环境也相对就是不是那么舒适，就是会灰头土脸的啊。常常在开窑的那一刹那，就是会发现说，哦，作品可能很多都失败。然后那时候我妈就可能会走过来，就是冷眼看了一下这样，然后就会说，哦，她以前跟我爸爸在做作品的时候，就是一件作品可能都做很久啊，做好几个月一两年，结果烧出来就是整件是坏的，然后等于说这一两年之中的这个工都是白费了这样。对啊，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这种失败的经验是一定常常会有，不能说因为这样子就很失智这样子。会蛮鼓励我说，哦，做坏了就是再做，就是再一直做下去。其实你只要够喜欢这件事情，这些可以解决的困难都不算什么太大的问题。你为什么会想到用那个化妆土的这个表面装饰质感呢？从油画的那种感觉吧。虽然陶艺界目前还是以男性工作者居多，我觉得女生从事陶艺工作的优势是在于那个细腻度跟柔软度。2-3年前就是刚好到那个陶博馆后面的驻村那边，然后就遇到了一个当时已经快要80岁的一个老太太，然后她是阿根廷的艺术家，叫 Vilma。对，然后那时候就看他的作品，就觉得很震惊，因为他的作品都很大型，会加入很多的魔幻色彩啊。我觉得我现在这么年轻，我应该也可以向他学习，然后可以做一些比较大型，然后更有张力的作品。那时候得了特优奖，就会有蛮多的无形的压力，又加上我爸妈都是在做这个行业的，就人家会更就是拿放大镜在检视的那种感觉。大学的时候，就是跟朋友一起报名参加了一个单车壮游的活动。我们总共骑了3天的车，然后总共是133公里。其实第一天在骑车的时候就已经就是累到不行，但是没办法，因为你已经就是报名参加，你人也已经在那个地方了，就是一定要把它就是硬着头皮也要把它完成。不管是人生啊，或者是做陶的这个道路上面，都是一样的。就是有时候不一定是你一开始就设定好的目标，有可能是你在没有想太多的状态下，你就去要去做某件事情，但是你都已经踏出去这一步了，就是再怎么样咬紧牙关，你也要把它完成。从2017年开始，就是慢慢的参加了一些比赛啊，然后或是展览，在这个过程中就有得到观者啊，或者是评审老师们的一些肯定，然后就让自己说，那我可能就是要往这个方向去走，就慢慢就是建立自己的风格。未来的创作还是会以就是陶土作为主要的媒材，因为我觉得我还是很喜欢陶土那种柔软的那种触感，那种手感的感觉。
所以我觉得可能会增加一些不同的媒材，然后来辅助，可以丰富我的创作，让这个创作是可以更完整。有一句话算是影响我还蛮深，我觉得他讲的蛮有道理的。他说，只要你就是愿意去做一件事情，然后你相信你自己，然后全世界的人都会帮助你去完成它。 New Taipei Woman Power。